男人得了一种罕见的怪病，不仅经常发出狗叫般的声音，身体还会不受控制的抽搐。打电话时，对方总以为真的是狗在叫。A dog? Yes, ma'am. That is my dog. 虽然他总能以乐观的态度面对，但这个怪病还是给他造成了巨大的困扰。被交警查车时，交警还误以为他喝了酒。Son, you been drinking? No, no, sir. I have Tourette syndrome. 可当交警得知科恩是赶去学校参加教师面试时，立刻露出了难以置信的表情。显然，所有人都认为经常怪叫的科恩当不了老师，但科恩从未被外界的目光所动摇。他始终坚信自己可以成为一名优秀的老师，但现实的残酷还是远超他的预料。即便他拥有出色的学历和优异的教学评估成绩，但当校长看到他时不时发出的怪叫时，脸上的表情就会变得僵硬。每这个时候，科恩都会耐心解释。See, I explained to them that it's a brain thing that causes me to make these strange noises. They're like sneezes, irrepressible when you have to. 可无论科恩如何解释，校长都会匆匆结束面试。但科恩并没有因此放弃，这家不行，那就下一家。然而每次当校长看着这个风度翩翩的年轻人突然发出奇怪的声音时，脸上总会不自觉地露出尴尬和不解的神情。即使科恩不厌其烦地解释自己的病症，但得到的答复永远是回去等通知。即便如此，科恩的脸上始终带着微笑。这些挫折并没有击垮他想成为教师的热情。得知儿子在面试中屡屡受挫，父亲便把科恩叫到了自己的工地上。工地的嘈杂环境或许对科恩来说更为合适，至少没人会在意他那突如其来的怪叫声。但科恩依然固执地认为自己完全有能力成为一名优秀的老师。终于有一所学校因为老师的空缺，决定给科恩一个机会，但对方却提出了一个过分的要求。校长要求科恩在上课时不能发出怪叫。面对这种羞辱，科恩毅然决定放弃这个来之不易的机会。可回到车里，他再也无法控制自己的情绪，把积压多年的委屈狠狠发泄在方向盘上，紧接着是崩溃大哭。可越是痛恨自己无法控制的怪叫就会变得愈加难以控制。幸好科恩有一个始终支持他的母亲。面对儿子的自我怀疑和沮丧，母亲并没有直接安慰他，而是采取了一种反向激励的方式。Why don't you just throw in the towel and come home, huh? I'll buy you a ticket. 这样的刺激反而激起了科恩内心深处的斗志。他坚定地说道 Look, I'm never gonna give up. I have to find the right school. You will, Bobo.You will. 这种尖锐但不失温情的话语，反而让科恩找回了坚持下去的勇气。其实科恩一直都非常清楚，他一直默默的努力，不是为了要感动谁，也不是要做给哪个人看，而是要让自己随时拥有选择的权利，用自己喜欢的方式过一生。他开始冷静分析自己面试的失败，或许自己只是没找到那所愿意接纳他的学校。于是他拿出地图，仔细标记好那些没有面试过的学校，并将自己的资料一一寄送过去。与此同时，他还在父亲的工地上兼职打工，以补贴日常的开销。可随着地图上一个个红叉的增加，他知道自己剩下的机会越来越少，而开学的日子也是逐渐临近。如果再找不到合适的学校，他的教育梦想也许就会彻底破灭。好在开学前几天，科恩终于收到了一所名叫山景小学的面试邀请，两位校长热情地接待了他。显然他们对这个与众不同的年轻人充满了好奇。校长忍不住问道：是什么让科恩如此渴望成为一名教师？科恩坦诚地回答：他从6岁起就患上了妥瑞氏症，那时他的人生仿佛失去了意义。但有一位校长曾为他指引了方向，照亮了他前进的路。正是那位校长让他看到了自己的未来，他也希望自己能成为那样的教育者，去传递教育的力量，温暖更多的孩子。随后科恩还详细阐述了自己的教育理念，还毫不避讳地谈到了自己的妥瑞氏症。整个面试过程持续了2个多小时。临走时，科恩还看了一眼他心心念念的教室，眼里满是对未来的憧憬和向往。几天后，科恩迎来了由众多教师组成的第2轮面试。尽管面试过程充满了挑战，各种反对的声音几乎让他喘不过气来，但他还是耐心地阐述自己的优势。最终他被叫到了办公室。 Hillary and I discussed you with the teachers, and we talked about how proud we are of teaching our kids to never let anything hold them back. And Hillary said if we're going to talk the talk, we need to walk the walk. Welcome. 这一刻，科恩终于实现了他多年来的梦想，而其他的老师也纷纷过来帮忙，帮他整理物品和布置教室。得知消息的母亲激动得泪流满面。然而学校只与科恩签订了1年的合同，这意味着在接下来的1年时间里，他必须通过自己的行动来消除所有人的质疑，证明自己的能力与价值。开学第1天，科恩把教室布置得既温馨又充满生机，仿佛就像是一个小花园。为了让孩子们感到更加亲切，他还特意养了一只可爱的小兔子。科恩戴上船长帽子，热情地迎接着每一个孩子的到来。即使有个调皮的男孩称他为怪胎，他也没有生气，反而在黑板上大方地写下了自己的妥瑞氏症，向孩子们坦诚自己的情况。他鼓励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随时可以举手提问。学生们好奇地问，这种病会不会传染？科恩微笑着解释道，不会的，因为这是天生的。接着一个学生又问他，可以去
电影院看电影吗？科恩幽默地回答道：当然可以，不过大多数情况下我都会被赶出来。就在这时，一个小女孩带着关切的眼神问科恩会不会觉得痛。科恩没有丝毫隐瞒地说，偶尔脖子抽筋时会有点痛。小女孩听后眼里满是同情，还问他这个病能不能好起来。科恩遗憾地表示，目前还没有药可以治愈他，但自己已经学会了如何去接纳它，不让病症主宰我的人生。What can't you do? Like, can you not eat? Oh, I can eat. Okay, I eat a lot. In fact, I can do anything that anybody else can do, except there is one thing that Mr. Cohen can never do. What? No, I can't. What is No, it? Mr. Cohen can never play hide and go seek. 第一节课很快就在一片欢声笑语中结束，孩子们都特别喜欢这个风趣幽默的科恩老师。放学时，一个个都跑来和他拥抱告别。然而，人心中的偏见就像一座大山，即使科恩表现得再好，依然无法避免一些家长的议论和窃窃私语。果不其然，第二天就有一位父亲态度坚决地要求将女儿转到另一个班。对于科恩来说，这无疑是一次沉重的打击。转班后的女孩，每次当科恩上课时，总会趴在教室门口偷偷看他。科恩看到这一幕，心里充满了无奈和心疼，但他知道自己也无能为力。科恩还注意到班上有一个特别的女孩，她上课非常认真，每次回答问题也最为积极。每天放学后，她都会跟科恩老师说声再见。然而科恩渐渐发现，女孩的头发越来越少。女孩开朗地说，这是因为她正在化疗。听到这话，科恩脸色瞬间变得凝重。这时，女孩的妈妈走到她身旁，轻声地告诉她真相：原来女孩患了癌症，时间已经不多了。Heather just loves your class. She can't wait to get to school every day. And I'd be grateful if you kept our secret a little longer. I just don't want her to be singled out. 科恩努力压抑着眼中的泪水，微笑着和女孩挥手告别。接下来的日子里，他只能在心里默默为她祈祷，尽自己所能的去关心她。尽管女孩总是笑得那么开心，但她也有自己的烦恼。一次，她低声告诉科恩：“我总是看到妈妈躲在房间里偷偷哭泣，这让我很难过。”那一刻，科恩深受触动。女孩的懂事让人既心疼又无奈。突然有一天，女孩再也没有来上学了，科恩便号召班级里的所有同学为她做些小礼物。虽然他知道这不能改变什么，但至少可以让女孩感受到大家的关心。另外，科恩还发现班上有个患有多动症的小男孩，他总是无法集中注意力，上课时还经常跑来跑去，打扰到其他同学。副校长曾建议让他退学，但科恩并不打算这么做，因为他从小也是这样走过来的。因此，他决定单独辅导小男孩的功课。有一次，男孩说自己讨厌阅读，科恩想了想，笑着说：“我也不喜欢阅读，对我来说也挺难的。”男孩不敢相信：“你可是老师啊！”于是科恩让男孩打开书本，给他亲身体验一下患有妥瑞氏症的感觉。Read this page. Once upon a time. Keep reading. Upon a time there was a... That itches. The itch a little bit? All right, keep reading. There was a... Hey, Thomas! All right, that's hard, isn't it? It's hard to concentrate. That's how hard reading is for me. It's not that hard for you, is it? 男孩终于意识到，原来自己的困难和老师相比根本算不了什么。在科恩的耐心引导下，小男孩慢慢的开始专心阅读。就这样，科恩用自己的耐心和努力，拯救了一个本该被抛弃的孩子。随着事业逐渐有了起色，科恩幸运地遇见了一个温柔善良的女孩，他们拥有很多相同的兴趣，而科恩的母亲也非常喜欢这个女孩，两人似乎注定要走到一起。然而在夜深人静时，科恩心中却满是焦虑，他害怕自己那无法控制的怪叫，最终会让女孩感到厌烦，从而选择离开。I don't want to hurt her, Mom. Maybe you don't want to get hurt. Bull. The only thing that can hurt either of you is if you let Tourette's drive her away from you. If you let it win. 在科恩人生中每个迷茫的时刻，陪在他身边的永远都是妈妈。几周后，科恩收到了一个他最不愿听到的消息：那个天真可爱的小女孩永远离开了这个世界。他受邀来到了小女孩的葬礼，可当他来到门口，却变得迟疑不决，不敢进去，因为他害怕自己的怪叫声会打破葬礼的肃穆。就在他犹豫时，女孩的母亲却坚持让他进去。You made such a huge difference in Heather's life. You were her favorite teacher. Please don't leave without saying goodbye to her. 于是，女孩母亲紧紧挽着科恩走进了教堂。科恩一边泪流满面，一边无法控制地发出怪叫。但在这样的时刻，没有任何人会感到厌烦。大家心里都清楚，是科恩用自己的光芒照亮了小女孩生命最后的时光。当我们用光去照亮别人时，也会感受到那反射回来的温暖。这天，继母找到科恩，她是受科恩父亲的委托过来，不仅想了解科恩现在的工作情况，也希望能够化解父子之间一直以来的心结。因为妥瑞氏症的缘故，科恩和父亲的关系从小开始就变得疏远，父子之间真正的沟通越来越少。但继母却对科恩说：“你爸爸其实很爱你，他只是不想看到你受伤。” The only thing that hurts is the fact that he has never accepted who I am. See, he's got this idea of a perfect son.
who's normal and does normal things. Well, I'm never gonna be normal. Well, maybe that's not his idea, Brad. Maybe that's yours. And you're right. You are not normal. You have a gift to teach. And it's not in spite of your Tourette's. It's because of it. 科恩终于意识到，原来父亲一直在以另一种方式保护着他。父亲一直认为是自己的遗传让科恩患上了这怪病，因此一直都很内疚。而父亲不知道的是，科恩之所以来到父亲所在的城市找工作，其实是想向父亲证明自己。毕竟每个孩子都希望能得到父亲的认可。从6岁起，科恩就深受妥瑞氏症的困扰，在学校里他常常遭到同学们的嘲笑，甚至连老师也认为他是在故意扰乱课堂。作为父亲，他不仅没有给予科恩应有的理解和关心，反而认为科恩是在故意捣乱。It'll be nice. One day, without you acting up. 甚至在一次情绪失控中，他还命令科恩停止那些无法控制的行为。 Stop it! Stop it! 因为科恩父母早早就离婚了，每当父亲离开时，父亲都会紧紧拥抱弟弟，而科恩站在一旁，眼中满是期待。可当父亲起身后，他并没有对科恩做出任何回应，科恩只能主动靠近，轻声对父亲说着“我爱你”。父亲这时只是敷衍地摸了摸他的头，然后匆匆离开。尽管这份父爱表现得如此勉强，但对科恩来说，这已是他从父亲那里得到的唯一温暖。可即便全世界都不理解科恩，但总有一个人会无条件地爱着他，那就是他的妈妈。他带着科恩四处求医，但由于医生的专业知识不足，竟把科恩的病症归咎于父母离婚的影响。母亲不愿接受这样的结论，于是决定亲自到图书馆寻找答案。经过无数个日夜的钻研，她终于在厚厚的医学文献中找到了与儿子症状相匹配的疾病。母亲立刻让科恩阅读书上的资料，科恩这时才第一次知道这种病叫妥瑞氏症。母亲急忙去找医生确认，医生虽然承认了之前的误诊，但随之告诉了他们一个令人绝望的消息：目前妥瑞氏症没有任何治疗方法。这一消息如同晴天霹雳，让母亲感到彻底崩溃。母亲一直渴望科恩能够过上正常的生活，这时科恩迅速上前安慰母亲 It's okay, Mom. I'll get through this, all right? 得知病情后，科恩第一时间给父亲打了电话，让他知道自己并非故意捣蛋。这一刻，父亲终于意识到自己一直误解了儿子，内心的愧疚如潮水般涌来，但同时也不禁为儿子以后的生活担忧。为了能更好地了解这种疾病，母亲带科恩来到了病友互助会，希望能从他人的经历中汲取勇气和希望。在这里，有人不停翻白眼，有人面部抽搐，他们每个人都做着奇怪的动作，但这里与母亲想象中的互助群体完全不一样，他们更像是一群相互诉苦的怨妇，不断抱怨社会的不公。有人终日足不出户，有人只能就读特殊学校，每一句话都像是在自我设限，贴上残疾的标签。看到这满是负能量的场景，母亲果断带科恩离开，并要求他忘记今晚看到的一切。但科恩却说 I don't want to forget this, Mom. These people let Tourette's win. I'm never gonna do that. 凭借着这股不屈不挠的韧劲，科恩顺利升到了初中。面对新环境中的嘲笑和异样的眼光，他选择了沉默和忍耐。为了尽量不打扰到其他同学，他主动坐在教室最后一排，背对着同学，艰难地压抑着自己的抽搐和声音。可即便如此，他还是被老师赶出了教室。就在科恩陷入迷茫时，校长出现在他面前，科恩心中顿时涌起一阵恐慌，以为自己即将要面临严厉的训斥。出乎意料的是，校长不仅没有责备他，反而邀请他参加下午的音乐会。科恩连忙拒绝，因为他的怪叫肯定会扰乱音乐会的氛围。然而在校长的再三要求下，他最终还是硬着头皮来到了现场。果不其然，他那不受控制的怪叫比台上的演出更加引人关注，所有人都纷纷扭头看向他。表演结束后，校长还问大家是否听到奇怪的声音，所有人异口同声地回答是的，并且转过头来看向科恩。此刻的科恩真想立刻找个洞钻进去。更糟糕的是，校长还点名让他上台，问了一些其他老师从未问过的问题。 Do you like making noises and upsetting people, Brad? No, sir. Then why do you do it? What? Because I have Tourette's syndrome. Rob, What's that? it's a thing in my brain that causes me to make weird noises. But you could control it if you wanted to, right? No, sir. It's a sickness. Well, why can't you just get cured? There isn't any cure. 此外，科恩还说道，自己越紧张，病症就越明显。但如果大家不再用那种异样的眼光看他时，他就会觉得轻松一些。此时，台下的气氛变得异常安静。校长继续问道：“那我们可以为你做些什么呢 I just want to be treated like everybody else. Good job. Listen up.？” 科恩走下台阶，依然不受控制地发出怪叫。但出乎意料的是，这一次迎接他的不再是嘲笑，而是全场同学发自内心的掌声。那一刻，科恩第一次感受到了真正的鼓励与认同。
他也第一次不需要再向别人道歉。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看向那位改变他一生的校长。也就是在那个时候，他突然明白，学校的意义远不仅仅是教书，更重要的是育人。教育的真正力量就在于此。从那天起，他就立志要成为一名老师，把那一束温暖的阳光继续传递下去。岁月不居，时节如流，唯奋斗可破茧成蝶。经过10多年的努力，他终于以优异的成绩获得了教师资格证。为了不断提升自己，科恩决定考研。对于一般人来说，考研无疑是一项艰难的挑战，但对于科恩这样患有妥瑞氏症的人来说，难度更是成倍增加。他的怪叫声和不自觉的抽搐，不仅让他自己难以集中精力，也可能影响到其他考生。于是科恩恳求监考负责人能为他安排一个单独的考场，如果实在无法安排，他宁愿放弃考试，也不愿意打扰到别人。然而监考负责人却表示没有这样的安排。无奈之下，科恩只能打电话给父亲寻求帮助。没想到父亲很快赶到，简单的一句话就解决了问题。 What did you say to them? Magic word. Lawsuit. 但即便是有了单独的考场，科恩在考试中依然面临着巨大的挑战，因为他必须努力控制住自己的抽搐，才能集中精力解题。但这样也耗费了他过多的精力和时间。尽管他竭尽全力，最终还是没能在规定时间内完成所有的试题。转眼到了学校年度教师考核的日子，考核员们在外面静静地观察并打分，而科恩则带领着孩子们在课堂上自由发散思维，鼓励他们大胆拓展自己的想法。为了让孩子们感受不一样的课堂体验，科恩还叫来了朋友的擎天柱大卡车。尽管科恩知道门外有考核员，但他还是决定带着学生们走出去，让他们亲自体验一番。孩子们在卡车上玩得不亦乐乎，眼里满是好奇与兴奋。新鲜事物总能激发他们的创造力和想象力，而考核员全程记录下了这一切。课后，科恩的父亲突然带着他的施工队来到了学校。他记得科恩曾经抱怨学校的柜子不够用，于是特意赶来提供帮助。父亲不仅为科恩的工作提供了实际支持，还通过资助学校表达了他对儿子教育事业的认可和鼓励。 Oh, and I got you something for your collection. Put it on, Mr. Cohen. A hard hat for an extremely hard head. Hey, class, that's my dad. 这一刻，科恩深刻地感受到了父亲那份无言的认可和支持，而他也不禁为自己有这样一位父亲感到由衷的自豪。几天后，校长在全体教职工面前宣布了一个令人振奋的消息：科恩被评为了乔治亚州的年度最佳教师。这个消息犹如一颗惊雷，顿时在教室里炸开了花，孩子们兴奋地跳了起来，真心为科恩老师感到高兴。而科恩的坚持也终于得到了回报。虽然他曾被生活的重拳打得狼狈不堪，但只有结痂后的伤口才会更加坚硬。虽然他也为命运的不公而枉然欲体，但只有经过泪水的洗礼，才会愈发坚强。那些曾经的嘲笑和冷眼，终将会成为过眼云烟；那些撕心裂肺的苦难，终会造就出化茧成蝶的美丽；那些不屈不挠的坚持，定会化成改变命运的力量；那些暗淡无光的过去，才成就了现在闪闪发光的自己。在之后的颁奖典礼上，女友细心地为科恩整理领结，轻声安抚他的紧张情绪。可当他登上领奖台时，依然控制不住地发出怪叫。然而这一次，没有人嘲笑他，甚至连曾经质疑他的父亲，此刻也报以鼓励的微笑。科恩深情地感谢了父母、家人以及老师和同学们的帮助，还特别感谢了那个陪伴他成长的朋友妥瑞氏症。如果没有他，就不会有今天的科恩。 Now, some of you may think that's pretty weird to thank a disability. And calling it a great teacher, that's really weird. I mean, what could I possibly learn from a disability? Coping with my Tourette's has taught me the most valuable lesson that anyone could ever learn. And that is to never let anything stop you from chasing your dream. From working, or playing, or falling in love. 他的怪叫曾经是被嘲笑的对象，如今已成为了最动人的教育之声。那些曾经让他备受煎熬的抽搐，如今已成为他抚慰、理解、包容每一个特殊孩子的力量。生命从不以完美示人，而是在不完美中绽放。接纳自己，相信自己，这才是最伟大的勇气。这部电影改编自布拉德·科恩的真实故事。现实中，他依旧不懈追求着自己的梦想。28岁那年，他决定再次考研。3年后，他的努力得到了回报，成功被斯坦福大学教育系录取。他用生命诠释了一个朴素而深刻的道理：生而不同并不意味着生而低人一等。而科恩之所以一直充满活力和希望，最关键的是他从未否定过自己。他坦然地接纳自己的与众不同，甚至亲切地称呼自己的怪叫和抽搐为朋友。面对曾经的嘲笑、批评和不理解，
他选择了理解与包容。著名催眠师格桑泽仁教授曾说过，人生的奥秘在于得失之间。坐在缺上看人生时，人生就会黑暗与艰难；坐在得上看人生时，人生就充满了希望与无限的可能性。正如科恩所说，千万不要让任何事情阻止你追逐梦想。虽然在我们追逐梦想的道路上，充斥着许多诸如你不行的阻碍，而我们所要做的便是向这些话语说不行，且视他人之一目如斩斩鬼火。大胆的去走你的夜路。也许我们无法逃避命运的沼泽，但我们可以选择从泥潭中爬出来，勇敢的翻篇。山有顶峰，海有彼岸，人生漫漫，万物皆有回转。当余味苦涩，请相信一切终有回甘。